又胖，我又丑，我承认。咱们再等2年就办手续，行不行？现在孩子这么小，他们也离不开我呀。走，今天就去办手续，今天办手续把车给你。过了今天，你想你都别想了。二姐，你儿子和你儿媳妇又吵起来了，快回来啊！好。行，既然你现在想好了，你别后悔，咱现在就去。走。给我站着，你干啥去啊？我和他早就没有感情了，在一起也是煎熬。当初你媳妇回娘家寄钱给你做生意的时候，你怎么不说煎熬？你还是不是人？今天你既然过不下去了，今天这婚必须得离。家里这大事小事都是你媳妇儿打理，你天天上班不在家，啥事不都是你媳妇儿一个人顶着？钱都是我挣的，跟他有什么关系啊？夫妻财产一人一半，那钱是你赚的，那这孩子也是你生的啊。当时我俩结婚的时候就说过，谁变心谁净身出户。男子汉大丈夫，说出的话泼出的水。要是给我好日子你不过，这房子这车子都归你媳妇儿，你想都别想。今天这婚必须得离。既然你不珍惜他，他又何必留恋你啊？媳妇儿，我错了，这婚不离了。那喊一声媳妇儿，就要对媳妇儿负责任，一生媳妇儿一生责任。那媳妇儿不一定相貌出众，温柔贤惠，懂得持家就行了。爱不是一辈子不吵架，而是吵架不记仇，生气不翻脸。其实这个世界上根本就没有天生合适的2个人，只有彼此迁就的2颗心。坎坷不平共同走，大风大浪不放手。夫妻之间本就应该相互包容，相互理解。走，回家，大姑娘，好日子他不过，那就挺吆喝的。走。